好朋友们，我呢现在是在河南博物院啊，这一进来啊就能看到婀娜多姿的曼妙的女性，哈哈哈哈。那么这个河南博物院呢，当然就是位于咱们河南省的省会城市郑州市啊，也是中国成立较早的博物馆之一。2009年呢，入选首批中央地方共建国家级博物馆。那么它是建于1927年的啊，1927年就建立了，占地面积是126亩，建筑面积呢是5.5万平米，馆藏主要是以这个青铜器历代的陶器、玉器以及石刻是最有特色的。那么河南博物院呢有9大镇馆之宝，怎么没凑个10大呀？有贾湖骨笛、妇好萧尊、云纹铜镜、杜岭方鼎。这个杜岭方鼎怎么感觉像是这个《鬼吹灯》里边的名字呀？连鹤方壶、玉柄铁剑、武则天金简啊，武则天金简呢应该是最出名的啊。四神云气图壁画啊，汝窑天蓝釉刻花鹅锦屏。那么现在呢，逛这个博物馆的人啊也是挺多的。民国12年，也就是1923年的夏天啊，河南新郑一个绅士叫李瑞打井，无意间啊打出一座古墓，发掘出100多件的青铜器。北洋陆军14师师长闻讯后向吴佩孚持报，吴佩孚呢命令该师长将出土的文物呢运到开封妥善保管。到了民国16年啊，为了更好的保护这一批文物，时任民国革命军总司令、河南省政府主席的冯玉祥将军提出了极力的扶持文化教育事业，所以呢就派人筹备这个河南博物馆。然后经过历代的这个发展呢，形成了这么一个河南博物院啊。到1961年呢，河南博物馆啊由开封迁至省会郑州啊。然后66年呢，博物馆组织瘫痪啊，业务也荒废了。66年也都知道是什么事件了啊。等到现在呢，从2008年起呢，河南博物院呢就是免费开放了啊。1998年呢，河南博物馆从郑州的人民路迁到了现在这个农业路，并更名为河南博物院啊，然后呢，也是成为了国家级的博物馆。同年的5月1号，河南博物院落成并开放啊。这位美女呢，也是一直在讲解的。我说怎么身材这么婀娜多姿呢？原来是一个讲解员啊，也是拍视频呢。长得也是浓眉大眼的，看起来虽然年纪很大了，但是依然很有气势啊，身材保持的也是比较好的，前凸后翘的啊。那么这边呢，甚至还有脚尖的存包处哈。好，现在呢，咱们往里走去看看，前方呢甚至出现一位白腿的小美女，但是呢，很可惜的是，她旁边有一位男士，当然是她的男朋友啊。咱们看看小美女呢，是很怕晒黑的啊，用手挡着脸。这位男士呢，看起来也是刚刚谈恋爱不久的，还挽着她啊，显得很亲密啊。好，咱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博物馆这个主体建筑呢，就是1998年建成的，看起来也像一尊鼎啊，外观上看起来像一尊鼎，周边也是有这个高层的住宅小区的啊，对面啊叫中州国际饭店啊，中州国际饭店呢也是在河南也是挺出名的啊，也应该是4星级的吧。好，那么我就走入这个河南博物院啊，不用带身份证啊，输入身份证号呢就可以查询到你，查询到呢就可以进了。其实我是带了身份证的，但是我在包里呢，我就没拿，还得安检啊，还得需要安检。水能拿？好，一进来呢也是需要安检的。那么这儿也是一个，甚至有个旅游团啊。旅游团呢，咱们直接就直奔它的9大镇馆之宝啊。也都有一个导览图的，现在我看一下导览图啊。好，这个9大镇馆之宝呢，也都是写在下边了，像这个一楼展厅的，
一楼一展厅，一楼二展厅，二展厅，一楼三展厅，一楼四展厅，前五名啊都是在一楼的展厅。那么现在咱们去一楼的一展厅去看这个甲壶骨笛啊。好，走入这个通道啊也是感觉很幽暗。不用谢谢，问我需不需要人工讲解。走到前方呢有一幅巨大的雕塑，咱们看看是什么雕塑啊。左右呢各有一个巨大的像啊，大象。前面也是有人在合影的啊。这个是铜的吗？铜皮的啊，不是实心的。哎呦，这姑娘穿的这个裙子是真好看啊，这才是中华民族的是吧传统服饰哈。这个裙子好看啊，这个颜色配的花纹配的也是特别的好啊，长得也挺好看的，长得也还行啊，这姑娘长得可以啊。好，那么我现在呢就去一展厅啊，看看甲壶骨笛。好，我也是来到了一展厅啊。一展厅咱们最主要就看啊那个骨笛啊，这个又看到这位小美女了。这个格子的小裙子穿的是真漂亮啊。这个没什么可看的，这是远古时期哈，远古时期的一些牙齿啊，还是假的啊，牙齿的化石啊都是复刻的。这个呢啊，这个是真的啊，这个是，这不是复刻的，这是真的。好，去找一下这个骨笛。这儿呢客服的龟甲，哎呦，这个龟甲行啊，很完整啊。瞧瞧这龟甲，远处看还以为一个人的头盖骨呢。好，这个呢就是骨笛了。这是一只来自8000多年前的笛子，是迄今为止在中国发现的最早保存最为完整的吹管乐器，被誉为中华第一笛。它的出土呢也改写了中国音乐起源的时间和历史，堪称中国古代音乐文明史的奇迹。甲壶骨笛啊，出土于河南中部淮河上游流域的武阳甲壶新石器时代遗址中，距今呢是7800年到9000年。这里曾先后出土了30多只用丹顶鹤齿骨，也就是翅膀的骨头制成的骨笛。骨笛是以鹤类禽鸟中空的齿骨锯去两端关节钻孔制成，制作时对骨笛的长度、口径及音孔的距离都经过精密的计算。这个骨笛呢，全长23.6厘米。笛身钻有7个音孔，可以演奏出近似7声音阶的乐曲。曾有专家呀用它吹奏了著名的乐曲，咱们来听一下。这是今天的悠扬笛声，而这则是8000多年前的玄妙古音。这感觉陌生又熟悉。8000多年前的一天，先民拾起仙鹤的齿骨，尽管手中的工具极为简陋，但在奇妙灵感的撞击下，他们竟在这坚硬的曲面上刻出一排神奇音孔。这位导游呢说，这个甲壶骨笛啊是用仙鹤翅膀上的骨头啊去磨的。为什么用仙鹤的翅膀上的骨头呢？说是禽类的骨头啊，是人类骨头硬度的7倍。好，第一个镇馆之宝呢，咱们就看完了。其他的呢，也都是一般一般吧，对吧？这些商周时期的铜器呀、陶器呀，好的，欢迎你到。我个人觉得并不是很欣赏了。好，这位小姑娘也是正在凹造型啊，凹出来呢也是晶莹剔透的啊。拍完了吗？拍完了。
海陶盆啊，这个大盆也是后来修复的。其实这个陶器呢，最开始做出来的时候啊，应该是特别特别的精美的。现在咱们看到的已经是严重褪色了的情况啊。比如说青铜器，大家印象里边，包括我自己之前对青铜器的印象就是绿了吧唧的，是吧？你说好看吧，也就那样；说不好看呢，也是挺还可以的。但是我看过纪录片之后啊，其实青铜器做出来啊，就跟金子的那颜色是差不多的，是金灿灿的啊。刚做出来的时候呢，是特别特别漂亮的，但是呢，经过长时间在地下埋呢，它已经长了铜绿了。所以为什么叫青铜器呢？啊，就是长了铜绿了，铜锈了啊。这个是古针，嘿，古梭，嘿。好，这两位拍照的小美女也是来到了第一展厅啊，长得也都是挺好看的啊，很可爱，甚至呢可以说是很漂亮啊。这个呢叫白陶龟啊，龟是这么写的，它是用高岭土烧制的啊，形似展翅欲飞的鸟，是用来烧水或者温酒的器皿。哟，好多人穿这种裙子啊，但是有的人穿着呢很漂亮，有的人呢穿起来就一般般了啊。这个也是陶龟啊，跟刚才那是一样的啊。是用高岭土烧制的。这边还有这么大的一个陶罐啊。哦嘿，排水管道，看看以前就有排水管道了，最早的城市排水设施。瞧瞧，这是新石器时代的啊，袁隆山文化，1980年淮阳县平凉台出土的排水管道，嘿，这个可以啊，这个太先进了。好，第一展厅呢就逛完了。好，看咱们看下一个第二个镇馆之宝。第二个镇馆之宝呢就叫兽面乳钉纹铜方鼎，是在1楼到2展厅。同样呢还有一个富豪萧尊啊，也是在1楼到2展厅。咱们现在啊就去2展厅看看。好，这个呢就是1楼的2展厅啊。写着夏商时期的啊，怎么随处可见这个穿格子裙子的这个小美女呢？难道我跟她很有缘分吗？我一会儿啊，我再见到她，我要跟她是吧，要个联系方式吧，要个电话，不知道她喜不喜欢大叔啊？毕竟人家才是吧20岁左右啊，我这已经成了大叔的年龄了，十连啊。十月十府十产，嘿，这是占卜用的骨头。这儿呢就是，应该就是这个兽面乳钉纹铜方鼎。这个乳钉纹啊，上边那个凸起的是吧，像乳头状的，所以叫乳钉纹。上边这个花纹呢刻的也是很漂亮啊，以前刚做出来这个鼎呢是金黄灿灿的啊，金黄色的，现在呢颜色都褪去了，甚至呢长了铜锈了。这个鼎呢就没准煮过人肉啊，看看这个青铜鼎有烹煮肉食啊、祭祀啊、宴享等各种用途。这个方鼎呢出土于郑州的商城遗址，这个商代前期的大型王室重器，提供了置帝都于中原的史实依据。嘿，这个好，看看那个铜锈啊，长了一层的铜锈。其实啊，这个鼎啊，有人喜欢鼎，但是我个人呢，对这个什么青铜器啊，不是那么有太大的兴趣啊。哟，这个有没有女性朋友们觉得对面这个小伙这个长得怎么样啊？是不是很帅气啊？
儒雅当中带着一些阳光的气息啊。这是炼铜的，炼铜用的，就是烧铜的，把铜啊烧成铜水用的。这个是什么呢？原始瓷尊，也是酒器啊，盛酒用的。古代的酒呢，那会儿的酒啊，都是什么酒呢？都是低度的酒啊，所以呢，就跟喝饮料差不多的啊。为什么叫酒池肉林呢？你喝一大桶的酒，你都不会醉啊。大大小小的青铜鼎啊，就是煮肉的。好的，觉得刚才那位小伙很帅气的女性朋友们，你们让你们失望了。那个小伙呢，是有女朋友了啊。咱们现在找第三个，叫富好萧尊啊。富好萧尊，这都是龟甲。刻瓷的龟甲，这能粘不出什么来啊，是吧？这不是瞎胡闹吗？你下雨，你就粘补个龟甲，扔两下，你就能算出下雨来吗？那是不可能的。后司母心，四足同宫啊，这是安阳的殷墟富好墓出土的，它上边刻着盖内与器身都刻着后母心。三字的铭文，母亲呢与商王武丁的配偶妇好实为一人。妇好是声称，心是庙号啊，心是庙号。嘿，那会儿就有庙号了。这个当时做出来也是金光灿灿的啊。所以呢，这种的器皿呢，这种的青铜器啊，看起来是比较精美的。这个叫铜方甲啊，都是富好墓出土的。看看这个也是挺好的啊，这个器型也是很好啊。富好的铜方甲，这个念甲啊，就是咱们看博物馆啊，好多的专业的词儿啊，专业的字儿啊，咱都不认识啊。幸好呢，还有个汉语拼音，都是76年安阳市殷墟富好墓出土的。76年，哎呦，幸亏是76年啊，不知道几月份啊。这要是66年，直接都给砸了，是吧？富好同方尊酒器，昔年多病厌方尊啊，方不是这个方啊，是草字头那个方啊。今日方尊唯恐浅，嘿，你瞧瞧咱这诗词，张嘴就来。这叫圆铜方仪，嘿，这个也是盛酒的吗？这跟小房子似的。这边都是酒器哈。好，这个就是第三件的镇馆之宝啊，富好萧尊，是商代后期，公元前1300年至1046年啊，也是76年的安阳殷墟富好墓出土的。这是。器物为写实的枭鸟形象，就是猫头鹰啊。然后这个器身的龙凤铸件单独铸造的，与器身结合而成，就是焊出来的。那会儿就有电焊的工艺了，整体用了10多块啊，也是体现了商代青铜仿生铜器的超高的工艺，就是这个啊。枭鸟啊，枭鸟的形象啊，这是背面。看看这个商朝的人啊，唯一的爱好就是喝酒啊，这些都是酒器啊，盛酒的。看看这个小盖儿，后边这个盖儿，是吧？那出酒从哪出呢？是从这儿出吗？出酒应该是从这儿出的啊。嘿。这个可真是啊，很有想象力啊！看看古代的工匠们啊，很有创造能力啊，审美也是特别特别的高的啊！看看
出酒到底从哪出呢？不行，我得非得找到那个出酒的口啊。没有啊，应该不是从前面出啊。抱歉啊，找了一圈啊，我没找着从哪出酒，从哪倒酒。我大概率应该是从这儿啊，这个鸟喙这儿啊倒酒的。这儿呢就是后盖啊，前边肯定没有眼儿，肯定不是从前面出。但是啊，但是这个把手是这么一个把手啊，难道是反着倒吗？然后这个鼻子的意思。哦，那大概率应该不是倒酒的，它是它会有一个勺，是从里边把这个酒盛出来的。对吧，它不是倒酒的。这种方尊啊实在是太多了啊，所以呢就有点见怪不怪了。那么这位背着包的小美女呢，就是这位的，是这位的戴着耳机的这位的，这位的女朋友，他们俩是一对啊。对，他们俩是一对。这个是路人啊，这个小帅哥长得还是挺好的，30来岁啊。想当年我20多岁的时候也是挺那个的，挺有活力的啊。但是现在呢已经没有了那个活力的那个劲儿了。好的，这几个酒器啊都齐了啊，有盛酒的，有酒壶酒杯，是吧，都有了。这边呢也都是盛酒的啊。好，第四件呢镇馆之宝就是玉柄的铁剑，在1楼的3展厅。现在呢咱们去3展厅啊。好的，我已经到了第3展厅啊，是西周时期的。一进来西周也是啊，这些鼎啊尊啊垒啊都是这些。雉呀孤啊，这念豆啊，原始的瓷豆。为什么念豆呢？这不就是啊，这不就是带着这个足底的盘子吗？这个叫弓啊，也是个酒器啊，盛酒的。这是一个小绵羊形式的吗？这是一个小绵羊啊，是一个小羊啊，还有2个羊角啊，都是盛酒的。这个呢是龙纹铜钺啊，啊兵器。好，这个叫排骨，哈哈，排骨不是咱们吃的猪排骨啊，这叫排骨鸮啊，中国最早的排鸮食物啊。这个呢是用禽类的腿骨制成的，上面这个就是出土这个排鸮的当时的照片啊。这个叫卷首铜刀啊，也是西周时期的，公元前1046年至771年97年出土的，也是墓里边出土的啊。但是这个铜刀怎么感觉这个生了铁锈啊，它不是铜锈啊，是吧。这边呢这叫铜制啊，兽面纹的铜制，也是盛酒的啊，小的酒杯吧，对吧，或者分酒器，是吧。那这个呢就叫铜圆爵，盛酒的倒酒的，这种叫爵啊，这种叫爵，这个呢叫孤啊，这样的叫孤啊，就是长径的啊都叫孤，甭管你是圆形口的还是这个方形口的，这是方形口的啊，这是方的啊，这是圆的，这个都叫箍啊，只要中间有长的啊，用手去握着的把手就叫箍。这边呢有腿儿的呢，就叫爵啊。嘿，这个分的还挺好。这边呢就叫雉啊，这种呢小的，这种大的盛食品呢就叫簋啊，簋街的簋，北京簋街的簋，叫铜簋。看看以前一个这个酒器的这么一个盖儿啊，这叫盖首，这么一个盖儿啊都制作这么精美啊。好，这个呢也是铜簋啊，这种就是盛食物的啊，就是盛肉的呗，是吧，炖完肉就盛这里头。
这个呢叫铜角啊、也是一个酒器啊。好，这个是玉佩，叫四皇祖玉佩啊，西周时期的。这个展厅啊都是西周时期的啊。92年平顶山市这个应国墓出土，这都是玉佩啊。这个看起来还是好一点的。这个呢是铜壶啊、也是盛酒的酒壶啊。酒壶呢旁边的是叫铜许，铜许呢就是盛食物的啊，盛个什么小果盘啊，是吧，盛个小点心啊之类的。上面呢一般的这个青铜器里边啊，内壁上会刻有金文啊，铭文呢也是被后人所破解了。这有释文，这个呢叫国际铜方壶啊，盛酒的壶很大啊，感觉啊这个高得有个半米了，50厘米。这叫国际墓出土的啊，这都是想想啊，以前这个墓里边的用的都是这种精美的青铜器啊，那么现实中呢用的更加精美了，对吧？以前是视死如生的啊，你生活当中什么样，你死去了也是什么样啊，所以呢就有了大量的青铜器啊，青铜器的陪葬品。这个念盘龙纹的铜盒啊，其实呢就是现在的一个酒壶呗。这个也是国际墓啊出土的铜簋啊，这两个都是铜簋，都是盛食物的啊，盛个是吧，肉食啊，刚炖出来的人肉，呵呵，刚炖出来的肉啊，别人肉了。这还有一个大钩子啊，大钩啊，这是钟啊，青铜器的钟。好的，这是藏玉的一组啊，这个人死了之后呢就躺在这儿啊，从头到脚是这么一个排列组合的啊。前面呢就是脑袋的位置，包括你的嘴里边含着什么呀，就叫口含还是嘴含啊，你的脚上放什么东西啊，你的甚至你的肛门里边啊塞个什么东西啊，都是有讲究的哦，这叫玉函啊，玉函。好，这个应该就是第四个镇馆之宝啊，这叫玉柄的铁剑啊。玉柄铁剑呢是中国最早的人工冶铁的制品啊，冶铁就预示着你进入了冶炼工艺比较高超的时代啊。当然这个铁呢已经完全的不成样了啊，但是这个玉呀还是很完整的。说这个铁的剑身呢原来是用这个丝织物包裹的，并被装在皮革精心制作的剑鞘内的啊，但是这个剑鞘啊这些皮革呀都已经烂了啊，当然这个铁也都烂了啊，只剩下这个玉柄了。所以呢这个还是很有，确实可以称得上是镇馆之宝啊。好，那么大晚上呢就不要往这儿看了啊，这看起来这些猴子的面具啊还是很恐怖的啊。一来到青铜器馆呢就想起鬼吹灯啊，这个小说里边描述的这些场景啊，这叫人面铜马具啊。人虽然说叫人面呢，但是感觉像猴子啊。那么我身后的这两位一对情侣呢也是一直跟随我的身后啊。小伙子呢长得很阳光很帅气，小姑娘呢长得很温柔很可爱啊，也是很漂亮的。那么我只有羡慕的份了啊，徒增羡于情。好，已经到了第四展厅了，那么咱们进去看第五个镇馆之宝啊。这个呢也是东周时期的啊，
夏商与西周嘛，东周分两段，春秋和战国一统秦两汉啊，我觉得大家都应该会背哈。这个呢，这个是铜鼎啊，这个三角的都叫鼎。这个呢，一个角的念豆，都是盛食物用的。哎呦，这个呢念剑啊，大的铜盆念剑啊，水器啊，盛水的。这个呢念雷啊，酒器，龙耳的铜雷，就是罐呗。这个呢看起来更像一个壶哦，那以前就叫壶。这个念对啊，铜对啊，铜对是干嘛呢？也是盛食物用的，还有个小盖儿啊，防止这个蚊虫啊。好的，一进来啊，就是这个第五个镇馆之宝，就应该是这个了。好，上面写着“奉鹤于九高，声闻于野”，《诗经·小雅》里边写着的。山有扶苏，席有荷华，《诗经·正风》里边写着的。哎呦，这个确实是漂亮啊，确实很漂亮。壶呢是古代的一种青铜酒具啊，常用于宗庙祭祀、宴享宾客等重大活动。联鹤方壶1923年出土于新郑郑国国君大墓，体积高大，装饰华美，并非是普通的盛酒之器，很可能是郑国国君的陈设品，是主人地位、财富和权力的象征。壶身为椭方形，全身是浓重奇诡的传统花纹，给人一种无名的压迫感。顶部两侧装饰了两条回首观望的龙形怪兽，构成双耳，腹部的四周四条翼龙仿佛正在缓缓地向上爬行，底部两只张口吐舌侧首回望的卷尾兽似乎正在倾其全力承托器身。最精彩的还是上层盖顶怒放的双层连瓣，中央伫立着一只银颈玉鸣、展翅欲飞、清新俊逸的仙鹤，被郭沫若誉为时代精神之象征啊。看着写着连瓣之中，连瓣之中央伫立以清新俊逸之白鹤啊，翔其双翅，单其一足，微细其喙，作玉鸣之状。嘿，写的太文雅了。余为此乃时代精神之一象征也。嘿，这么优雅的词是这个词句是谁写的呢？那么是不是铮铮铁骨郭沫若先生写的？殷周青铜器铭文研究啊，郭沫若是吧？其他的一般般啊，但是呢写的文章还是很有风采的。可惜呢咱们郭沫若老先生呢啊，他是某种精神的代表，对不对？联鹤方壶风格轻松活泼，仿佛冲破了商周以来青铜世界的狰狞恐怖、神秘威严的形式，把中国的历史和文化引向了一个百家争鸣、百花齐放的崭新时代。那么春秋时期、民国时期、唐宋时期，甚至80年代，对吧？那都是中国思想比较活跃的时期啊。现在呢？现在不好说啊，现在我也不太懂现在啊，看不懂。好，这边呢也都是酒器啊，包括上边是吧，古代跟现在也一样啊，我喝酒那毕竟需要有音乐啊，是吧，编钟之类的，这个音乐的演奏。嘿，这以前啊这人啊其实也是很讲究的啊。哇、哦、这个儿大啊，这估计啊一个成年人能缩进去啊。这个叫铜盖顶，好，跟刚才那个联鹤方壶相似的还有这个，这叫龙耳虎足方壶，这个呢也是酒器啊。这个龙耳方壶啊，整体啊造型气派，壶盖是镂空夔龙纹，颈部铸接双龙耳，下有双虎俯伏承托全身，形象生动怪异，是庄严的器皿，蕴含着生机和旋律感。
好的，这个第四展厅呢，这个镇馆之宝呢也是看完了啊。前面这个一看啊，就是这是铜灯，这主要是这大晚上呢，是吧？我点灯，黑灯瞎火的，这灯光又比较是吧昏暗。忽然间我看一个小人儿，是吧？跪坐在这儿，害不害怕呀？对不对啊？啊，这壶都是酒壶啊，盛酒的。那这个更像现代的壶了，对吧？这是扁壶，七八年，哦，七五年出土的，还好，七五年出土没被砸了啊。好的，这个第四展厅东周时期的呢就看完了，下一个要看哪儿呢？下一个咱们要上二楼了，二楼的第五展厅，咱们去看四神云气图。好，已经到了二楼的五展厅了啊，是秦汉魏晋南北朝时期的。那么咱们要看的就是四神云气图啊，四神云气图。一进来啊，是一个虎形的石像啊，这叫石辟邪，是东汉的，许昌市出土的。辟邪为汉代陵墓前的仪仗神兽啊，常与天禄配对。此兽以巨型青灰色石灰岩整块雕凿而成，形似虎，似狮，体型呢威猛健壮啊，似虎似狮的这么一个兽形的石像，还真是啊。远处看像虎又像狮，这个尾巴有点长啊。这个呢是二桃杀三士的画像砖啊，两个桃能杀三士啊，这三个士也太傻了，对不对？这三士太傻了。看看他怎么写的啊，就是春秋时期呢，齐景公帐下有三员大将啊，叫公孙接啊、田开疆、古冶子，他们呢以战功彪炳，恃功而骄。晏子为避免造成未来可能的祸害呢，向齐景公献计，将两个桃赏赐给他们三个人，让三个人论功而食。因桃少人多，三位勇士最终宁为义亡，不为利生，先后呢自杀身亡。这仨人也太傻了，对不对？看看，他应该把那个谁啊，齐景公给杀了啊，对不对？可能古人的想法，那个时候人的想法不太一样啊。这个巨型的石砖呢，也都是雕刻着这些战车呀，是吧？这些人物的画像啊，包括这个砖呢，这也是砖啊，这砖我估计得有个40×40的了，很大，跟咱们家里边地砖相似了。这个是这个砖上的人物呢，画的也是比较夸张的啊。这个作者采用了夸张的这个绘画手法。这个巨大的啊石砖啊，这一看就是汉代的风格，长袖善舞。这个呢大家都认识了，马蹄金啊，金光灿灿，金光闪闪，西汉时期出土的啊。这个呢叫林纸金，保存到现在啊，哎，真不容易啊。这个呢是徐美人墓志铭啊，美人呢不是美人的意思啊，是一个跟那个武则天那个才人相似啊，是一个称谓啊。晋贾皇后，这个字体呢也是很有魏晋的特点啊，魏晋时期的特点啊，看起来很古朴的字体啊。这个碑文呢就是东汉时期的啊，那么这个字体也是感觉很美妙啊。这块碑文呢也是
这个书写形式呢也是介于小篆和隶书之间啊，继承了秦篆，但是呢有所发展，字体结构啊也是通婉流畅啊，圆净遒美，是汉篆时刻的佳作，对吧？真是哈，瞧瞧。但是呢，这个念什么呀？这字念什么呀？有懂的朋友吗？啊，这个念思，这是很简单啊，三合，对吧？中乐痞，一些简单的字儿能认识啊。最主要是这个，这个像小猴子似的，是吧？这个叫盘龙石砚啊，上面甚至还有残存的墨迹啊。这个大砚台也是很大啊。这边呢叫铜天禄啊，铜天禄呢也是在这个墓的前边放置的啊。这个是熏炉，五凤铜熏炉，嘿，熏香用的，熏香或者取暖用的炉子，哎，这个好啊，是吧？你要是焚个香，是吧？沏个茶，焚个香，挂个画啊，这个烟香袅袅往上升啊，很有古朴啊，很有意境啊。这边呢也是鎏金带盖铜炉啊，这都是鎏金的啊。好，这个也是汉代的啊，汉代的石刻啊，这个字体看起来真是特别的好啊，特别的舒服。好的，那么咱们加快速度啊，快闭馆了啊。这个呢就是第六个啊镇馆之宝，叫四神云气图壁画啊。这个壁画呢是西汉时期的啊，看看这个壁画隐隐约约的这个颜色还能分得清啊，是啊红色的啊。啊，这边是一条龙，是吧？好的，那么咱们就看一眼就好了。这个武则天的金简呢在二楼的七展厅啊，七展厅咱们迅速的看一下啊。七展厅，看看这个是啊，这个人就金缕玉衣啊，就躺在里边，嘿，够恐怖的哈。好的，到了七展厅啊，是隋唐时期的啊，一进来也是一个石刻啊，盘龙的石座。那么看看咱们的大唐啊，长安城，看看，哇，恢宏大气啊，长安不见使人愁啊。这个呢也是长安城的这个沙盘模型啊。哦 sorry， 这不是长安城，这是隋唐的洛阳城啊，这是洛阳城。好，一进来就是这个武则天的金简啊，看看唐九世元年700年啊。这个金简呢重223.5克，以纯度是90%的黄金制成，上刻双钩铭文63字，意为武则天啊、虔诚信奉道教真理，渴望长生不老，故特派小使臣吴超到宗岳天门啊、投递金简一通，祈求三官九府免除其罪啊。金简上有五个武则天自造的新字儿，分别是这个国啊，这个赵，这个日月辰啊。该金简呢是研究武则天晚年思想行为的珍贵实物资料啊。就这么一个金简，很抱歉，很抱歉，5点闭馆啊，现在已经是4:57了。那么这个三楼的十展厅的这个瓶子跟四楼13展厅的这个铜镜呢咱们是看不了了，但是我以前来过啊，我可以找一下以前拍的视频啊给大家放上啊。那么这个往下看啊也是很震撼的啊，这个人流呢也是都往外走了。这件宋代的汝窑天蓝釉刻花鹅颈瓶是在1987年出土于河南省宝丰县清凉寺村，也就是古代的汝州的汝州官窑遗址。它是汝州官窑遗址中啊唯一一件完整的天蓝釉器物。
也是出土于汝窑官窑瓷器中品相最好的一件，而且呢是迄今存世的五件天蓝釉作品中唯一一件刻花作品，稀世程度呢可见一斑啊。更传奇的是啊，它是北宋的工匠偷偷藏起来的。当时的官窑汝窑窑厂内啊，有窑工动起了歪心思，他悄悄地挖了一个坑，把一批瓷器啊藏了起来，想日后伺机而动。可惜呢，不知道他经历了变故，还是从来没有机会返回窑厂将瓷器挖出。直到1987年呢，考古人员在这里进行考古挖掘，在一个小坑里竟然出土了七件精品瓷器。有专家就分析啊，当时这里是官窑，控制的特别的严格，当时的人没有理由将这批品相极好的顶级瓷器不送入皇宫，只能是有人私藏。官窑里的工匠啊都是行家，冒险私藏肯定是优中选优。很可惜啊，当时啊没有带出去，这一埋呀就是上千年。这个禁是古代贵族在祭祀或婚宴时用于摆放酒器的茶几。为什么叫禁呢？它的主要作用啊不是方便大家喝酒，而是禁止过度喝酒。是因为啊周人想吸取商人酗酒亡国的教训，取名禁，有禁戒饮酒的意思。这件云纹铜禁是春秋文物，距今已经有2500多年历史，1978年出土于河南西川下寺二号的楚墓。铜禁的主体是通雕云纹，错综复杂，有玲珑剔透之感，所以叫云纹铜禁。在刚刚出土的时候啊，云纹铜禁啊曾破败不堪啊，是一堆难以分辨的铜梗和铜渣，当时没有任何的修复方案可以参考，也没有合适的工具。但是呢，河南博物院的文物修复人员啊愣是用了2年11个月，经过26道修复工序，将这件精巧绝伦、工艺复杂的云纹铜禁还原了出来。这个参观博物馆的人啊还是很多的哈，看来对文物历史文物历史文化感兴趣的人啊还是很多的。这个太阳还挺高的呢，刚刚5点就闭馆了，这感觉啊有点早啊。那么今天的博物馆之行啊也是结束了啊，一出来啊也是有这么一个竹林啊，这个竹林呢有竹林的地儿啊看起来就比较有灵气啊，对吧？这个人群呢也是集中的啊，都往外走了。身后的这个是吧，这个顶形的建筑呢也是很有特点的啊。那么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啊就到这儿，有喜欢这个频道的朋友呢可以帮忙点击一下订阅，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这些小贩呢也都是会做生意啊，都是在闭馆之前已经围到了这个博物馆的两侧了啊。看看这个红豆的，哎呦这红豆的看起来很棒啊。您的红豆饼怎么卖的？3元1个5元2。红豆啥馅的？红小豆馅的啊。给我来俩。有红豆的，有黑米的。黑米的。嗯，两个味儿。俩味儿啊，不要黑米，就要红豆的。好嘞。好。红豆饼。这边呢也是被小贩们占据着啊，这个小贩呢就跟草原上的猎狗一样，或者天上的这个鹰隼一样啊，看到的这个商机他们就会随时的跑过来。这边呢可能啊这边的生意没有那边的好啊，这边生意一般般啊，因为这边不是出口啊。哎呦，这个叫伞子是吗？排叉啊，这是排叉。哎呦，这个出租车也是哈，一溜出租车都知道这个5点啊，5点这边打车的人多啊。
瞧瞧，这真是啊，干一行你得专业是吧？好，我就坐在这儿把这个吃了哈。也是呢，比较烫手的啊。这个上边的简介上还写着，红豆饼呢是台湾最爱啊、最具人气的发烧点心。红豆呢有着神奇的功效，它可以促进心脏血管活化。嘿，尝一口。哇，嚯！滋滋作响啊！这个香葱大饼看起来啊是特别的香啊，闻起来也很香哈、啊。就是现场制作，下边是葱花啊，这边是面啊。哎呦！这五块是吗？这是不是我的？先给他吧，先给他吧。再给他哦，谢谢你哈，因为我孩子中午没吃饭，感谢哈、啊、帅哥，孩子中午没吃饭，我想赶快赶车再回去给他。多少钱啊这饼啊？九块九一斤。九块九一斤啊。啊，帅哥谢谢啊。微信收款5元。浇上油、那给我来3块钱的，尝一尝。5块3个，珠子宝到账3元。哦，把葱花都包上了，哇！卷起来，嘿，看看，5块的，这是纯油炸出来的。就是燃气的，对，嘿，这个好，燃气的。这个葱花饼啊，是特别特别的好吃哈、啊，纯炸出来的。那么如果它用的油呢，如果用的是非转基因大豆油呢，那就会给它打个100分了啊。但是我不确定哈、啊，
所以呢，存疑只能给打90分啊。嗯，外酥里嫩的啊，而且葱花啊炸的也特别嫩啊，完全把那个葱的香味儿给炸出来了，但是呢炸的还不老，稍微的有点咸啊，稍微的有点咸，但是还能接受的啊。9.9一斤啊，我要了3块钱的啊。好的，车来了，那么调出这个二维码哈，支付宝里的二维码就可以刷码上车了。请前方到站扫码成功，半路容易入，请做好下车。扫码成功，乘客您好，如您身边站有。